好，开始做题目。刚才讲过了，那个融化曲线不一定要考计算，观念题就好了。就问你，这有一个受热过程，有一个加热曲线图，每分钟的吸热是一样的，请问你谁是对的？从图上可以看出来，十分钟就开始融化，二十五分钟融化结束，四十五分的时候开始沸腾，六十五分钟沸腾结束。所以在乙丙之间叫做故意共存，丁戊之间叫做意气共存，这看图就知道了。所以 C 跟 D 都是错。从这里可以看得到，熔点几度？十度。沸点几度？九十度。看就知道，所以答案 A 是错的，我们选 B， 这不用算，看图就晓得的事情。OK， 好，那换你们，谁是对的？谁是对的？这也不用算，观念题而已，不用算，谁是对的？三十四号大哥，三十四号大哥，谁啊？起立，回答我。你答案选 B， 请坐下。三分钟开始沸腾，液体加热嘛，水水加热，三分钟开始沸腾，十分钟仍然在沸腾中。所以还是平的，温度没有变化嘛，现在是平的，沸腾中还在吸热，有吸热，但是温度没有变化。两分钟的时候虽然没有沸腾，但是可以蒸发，我们讲过了，蒸发可以在任何温度，对不对？任何温度可以蒸发，那么也是可以气化的。所以呢，沸点是纯物质的特性，只要是水，沸点是100度，你10公克的水是100度，1000公克的水还是100度，跟质量无关，所以我们答案应该选择叫做 A， 所以答案选择叫做 A， 这就是我们的练习时。 OK， 好，下一题就要算一下了。做实验，质量20公克，绝热良好，容器内供给量每分钟100卡，温度关系如此，请问你固体的融化热几公克？好，融化了多少啊？第一个问题，什么时候是融化啊？公式 M 乘以 Q 嘛，对不对？那什么时候融化？两分钟到六分钟融化嘛，所以经过几分钟？四分钟。一分钟几卡？100卡。所以总共会有几百卡？400卡。所以带进去 M 乘 Q， 然后质量20 Q， 所以算出来多少呢？就是每公克20卡，所以答案就选 C。 OK， 好，第一个你要晓得融化的时间是两分钟到六分钟，然后就可以带到数字就算出来了，很简单。 OK 吗？ OK， 好，练习11多少？选项 A 不用算，用看。选项 D 也不用算，也是用看的，但是选项 B 跟 C 要算，固体的比热还有固体的融化热，那个要算。所以，如果你确定 A 对，或者确定 D 对，就不用算，就知道答案是 A 或 D。如果 A 不对 ，D 不对，你就要算一个算出来是多少，啊，对吧？如果你算 B， 发现 B 是错的，那答案就是 C 了。那如果算 C， 发现 C 是对的，那答案就是 C 了。OK， 啊 ，A 跟 D 不用算，用看就知道。那个 B 跟 C 要算 ，B 跟 C 要算才知道它对不对。然后大概多少呢？这应该是多少呢？啊，停车站借问，它应该是瓦锥呢？答案应该是 A、B、C 出的哪一个呢？可以的，来，我们找一位可爱小女生问一问，你们班没有18号？14啊？14？啊？你答案选 C， 请坐。
个图就可以知道熔点是45度，所以 A 是错的。我们可以知道4分钟到12分钟是融化过程，就是所谓的故意共存，所以8分钟是故意共存，所以猪也是错的。然后0到4分钟固体，这个是有比热问题的，公式叫做 H=2mSΔT， 所以每分钟50，总共有4分钟，所以乘以4，质量20，比热不知道温度变化从10度变成45度，算完之后答案叫做7分之2，所以 B 也是错的。刚刚讲过4分钟到12分钟融化过程，公式叫做 H=m×Q， 带进去12分钟到4分钟，12-4，8分钟，每分钟50，就乘50，就热量 H， 质量20， Q 不知道，算完每功课20卡，所以我们正确答案选的叫做 C， 这就是我们的练习11，这个就是需要做计算的部分。